早晨 ，Good morning， Welcome to 聖馬太亞堂，歡迎來到聖馬太亞堂，歡迎來到聖馬太亞堂。Let us worship our Lord， 讓我們一同的敬拜我們的上帝，讓我們一同的敬拜我們的上帝。
Let's pray. 让我们一起祷告。Lord Jesus Christ, keep your household, the church, in your steadfast faith and love. 主耶稣基督，求你保守你的家，就是你的教会，长存于你的不变的信实与爱之中。That through your grace, we may proclaim your truth and boldness. 借此，我们可以蒙你的恩惠，有勇气的、不惧的宣扬你的真道 ，and minister your justice with compassion， 并且以怜悯爱心施行你的公义。For the sake of our Savior Jesus Christ, who lives and reigns with you and the Holy Spirit, one God now and forever， 借赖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而求，圣子、圣父、圣灵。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权，永世无尽。阿门。阿门。
Let's confess our sins with confession prayer. 让我们一起用认罪文祷告，承认我们的罪。Merciful God, our Maker and our Judge, we have sinned against you in thought, word, and deed, and in what we have failed to do. We have not loved you with our whole heart. We have not loved our neighbors as ourselves. We repent and are sorry for all our sins. Father, forgive us. Strengthen us to love and obey you in newness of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Almighty God, who has promised forgiveness to all who turn to him in faith, pardon you and set you free from all your sins, strengthen you in all goodness, and keep you in eternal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We are the body of Christ. His Spirit is with us. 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同在，平安。Peace. 平安。Let's pray. 让我们一起祷告。Our gracious God, we pray for our neighbors, our communities, and all those we love who are in the dark and challenging days. 我们恩慈的上帝，为我们的邻舍、我们的社区和我们所爱的人中身处黑暗和艰难日子的人而祷告。We pray for those who are exhausted due to the heavy workload.We pray that God will abundantly increase their strength and wisdom and have a way to handle their work effectively, and from it, to let them realize their limitations and accept Jesus' invitation, give their burden to the Lord Jesus, so they can find rest and release in Christ. Pray that the Lord will show grace to those who are weak and tired, and give their colleagues a willing heart to work together to bear the burdens of one another. 我们为工作繁重而感到乏力的人祷告，求上帝大大加添他们的力量和智慧，有方法去有效地处理他们的工作，并且从中认识到自己的有限，懂得接受耶稣的邀请，把自己的重担交给主耶稣，享受耶稣所赐的释放和休息。求主恩待我们软弱和疲累的人，给我们愿意一起同工的同事，彼此负起个人的担子。We pray for the pandemic in Victoria and ask our healing and saving God to help us. Protect the prevention work of the pandemic in Victoria.To save lives and stabilize the economy to resume again. We pray for the overseas students, part-timers, and unemployed people in Victoria. Pray that God looks after them and provide for their daily needs. We also pray for the stolen truck of the food bank to be recovered soon, so they can continue to deliver food.To families in need. 为维多利亚州的疫情代祷，求医治和拯救人的上帝救助我们，保守维多利亚州的防疫工作，让我们可以重新起步，一方面保障生命，一方面稳定经济。求上帝看顾在维多利亚州的海外留学生、非全时间工作的人和失业人士，让他们得到帮助，每人所需的都得着供应。为一家食物银行的货车被偷走，而现在能够早日寻回而带到，让他们可以继续的运送食物给有需要的家庭。Let's pause a moment and pray together for a fair and equitable distribution of vaccines to the world.让我们停下来一起祷告，
为全世界有公平、有公允的疫苗分配祷告。We pray that vaccines can be distributed to various regions, especially those where medical supplies have always been particularly scarce. Please grant wisdom to the leaders to negotiate with each other and decide how to help people in areas that are particularly suffering. 我们祷告疫苗可以被分配到各个地区，特别是那些医疗物资向来就特别缺乏的地区。求你赐智慧给领袖者们，让他们可以互相协商，决定好怎样的去帮助那些特别遭受苦难的地区的人们。Our Heavenly Father, your love never ends, and your power endures forever. Please give the leaders of all countries wisdom, courage, and vision in this time of change and uncertainty. Those who give power are determined to uphold the principles of freedom, love, and mutual tolerance. Provide them with the strength to protect the weak and innocent, and provide them with the vision to lead the world on the path of justice and peace. 我们的天父，你的慈爱永无止境，你的大能永远长存。求你赐各国领导者们在这充满变化和不定的时期有智慧、勇气和眼界，赐执行权力的人决心去维护自由、爱和互相包容的原则，赐他们力量去保护弱小无辜的人们，赐他们眼界。去引导世界走公益和和平的道路。We pray in the nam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之名而求，阿门。Amen. Let's pray as Jesus has taught us. 让我们跟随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一起祈祷。Our Father 天 in 父。heaven, hallowed be your name. Your kingdom come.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n heaven. Give us today our daily bread. Forgive us our sins, as we forgive those who sin against us. Lead us not into temptation, but deliver us from evil. For the kingdom, the power, and the glory are yours, now and forever. Amen. 4. The Pharisees heard that Jesus was gaining and baptizing more disciples than John, although in fact it was not Jesus who baptized, but his disciples. When the Lord learned of this, he left Judea and went back once more to Galilee. Now he had to go through Samaria, so he came to a town in Samaria called Sychar, near the plot of ground Jacob had given to his son Joseph. Jacob's well was there. And Jesus, tired as he was from the journey, sat down by the well. It was about the sixth hour. When a Samaritan woman came to draw water, Jesus said to her, "Will you give me a drink?" His disciples had gone into the town to buy food. The Samaritan woman said to him, "You are a Jew, and I am a Samaritan woman. How can you ask me for a drink?" For Jews do not associate with Samaritans. Jesus answered her, "If you knew the gift of God and who it is that asks you for a drink, you would have asked him and he would have given you living water." "Sir," the woman said, "you have nothing to draw with and the well is deep. Where can you get this living water? Are you greater than our father Jacob, who gave us the well and drank from it himself, as did also his sons and his flocks and herds?" Jesus answered, "Everyone who drinks this water will be thirsty again, but whoever drinks the water I give him will never thirst. Indeed, the water I give him will become in him a spring of water welling up to eternal life." The woman said to him,
Sir, give me this water so that I won't get thirsty and have to keep coming here to draw water. He told her, Go, call your husband and come back. I have no husband, she replied. Jesus said to her, You are right when you say you have no husband. The fact is you have had five husbands, and the man you now have is not your husband. What you have just said is quite true. Sir, the woman said, I can see that you are a prophet. Our fathers worshipped on this mountain, but you Jews claim that the place where we must worship is in Jerusalem. Jesus declared, Believe me, woman, a time is coming when you will worship the Father neither on this mountain nor in Jerusalem. You Samaritans worship what you do not know. We worship what we do know, for salvation is from the Jews. Yet a time is coming and has come now when the true worshipers will worship the Father in spirit and truth, for they are the kind of worshipers the Father seeks. God is spirit, and his worshipers must worship in spirit and in truth. The woman said, I know that Messiah called Christ is coming. When he comes, he will explain everything to us. Then Jesus declared, I who speak to you am he. Just then his disciples returned and were surprised to find him talking with a woman. But no one asked, What do you want? Or why are you talking with her? Then leaving her water jar, the woman went back to the town and said to the people, Come see a man who told me everything I ever did. Could this be the Christ? They came out of the town and made their way toward him. Meanwhile, his disciples urged him, Rabbi, eat something. But he said to them, I have food to eat that you know nothing about. Then his disciples said to each other, Could someone have brought him food? My food, said Jesus, is to do the will of him who sent me and to finish his work. Do you not say 4 months more and then the harvest? I tell you, open your eyes and look at the fields. They are ripe for harvest. Even now the reaper draws his wages. Even now he harvests the crop for eternal life, so that the sower and the reaper may be glad together. Thus the saying, one sows and another reaps, is true. I sent you to reap what you have not worked for. Others have done the hard work, and you have reaped the benefits of their labor. Many of the Samaritans from that town believed in him because of the woman's testimony, He told me everything I ever did. So when the Samaritans came to him, they urged him to stay with them, and he stayed 2 days. And because of his words, many more became believers. They said to the woman, We no longer believe just because of what you said. Now we have heard for ourselves, and we know that this man really is the Savior of the world. After the 2 days, he left for Galilee. Now Jesus himself had pointed out that a prophet has no honor in his own country. When he arrived in Galilee, the Galileans welcomed him. They had seen all that he had done in Jerusalem at the Passover feast, for they also had been there. Once more he visited Cana in Galilee, where he had turned the water into wine. And there was a certain royal official whose son lay sick at Capernaum. When this man heard that Jesus had arrived in Galilee from Judea, he went to him and begged him to come and heal his son who was close to death. Unless you people see miraculous signs and wonders, Jesus told him, you will never believe. The royal official said, Sir, come down before my child dies. Jesus replied, You may go. Your son will live. The man took Jesus at his word and departed. While he was still on the way, his servants met him with the news that his boy was living. When he inquired as to the time when his son got better, they said to him, The fever left him yesterday at the 7th hour. Then the father realized that this was the exact time at which Jesus had said to him, Your son will live. So he and all his household believed. This was the second miraculous sign that Jesus performed, having come from Judea to Galilee.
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基督的名求。Amen. 阿门。Today I'm going to preach in Cantonese with English subtitle. 今天会以广东话讲道，然后会有英文的字幕。相遇呢个嘅词语嘅意思就有遇到咁嘅意思嘅。相遇这个词的意思呢，就是说遇到吗？遇到上帝呢，是我们人生里面所能够遇到所发生最好的事。遇到上帝啊，是我们人生中啊能够遇到最好的事了。就好像我们经常所唱那首诗歌所讲一样，就好像我们经常唱的那个诗歌所说的，这生最美好的祝福就是能够认识主耶稣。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我们要认识主耶稣，我们就要同上帝相遇。我们要认识主耶稣啊，我们就先要与上帝相遇。因为只有这样同上帝相遇，才能够转化我们的生命。因为啊，只有与上帝相遇，才能转化我们的生命。给到我们一个真系独一无二的方向和目标。给我们一个独一无二的方向和目标，是上帝给我们的人生目标，是上帝赐给我们的人生目标。是啊，我所讲的是转化生命，而不是改变生命。没错，是转化生命，而不是只是生命上发生改变。改变呢，其实的意思就好像是继续在原有的那一种的生命里面，由错改回好，或者由好改到更加好。改变啊，就是说在原本的生命里面呢，就是把一些错的改成好，或者从好的变得更好。但是都是那一种原有那一种的生命质素。但是还是原本的生命。转化就不同了，转化就是由旧有的生命摆开它，掉了它，而转化成一个全新不同的新的生命。而转化的意思呢，就是旧有的生命呢完全的舍去，而转化成为一个全新的生命。不是一件旧衫穿了窿补翻好，就比如说不像是一件旧的衣服破了洞补好，反而是买过一件全新的衫，反而是就是买了一件全新的衣服。当然啦，人世间里面我们见到神迹，当然会觉得哇好神奇的事啊。当然了，如果我们在世上如果突然看到神迹，我们会觉得很惊讶很神奇。神迹是好的，神迹是好事，但是上帝不想我们只是一味在追求那些见到神迹奇事好奇的心态。但上帝不希望我们的心态只是一味的去追求想看到神迹奇事这种有点好奇的心态。神迹奇事的出现的目的是为了指引我们同耶稣相遇。神迹奇事出现的目的其实是为了让我们可以与耶稣相遇。当撒玛利亚妇人她同耶稣相遇之后，她的生命产生了很大的转化。当撒玛利亚妇人与耶稣相遇的时候，她的生命呢就产生了很大的转化。上帝用她生命的转化那一种的见证啊，吸引了很多人。然后上帝呢用他生命转化的见证呢也又吸引了更多的人。但是特别的是，这些人从来呢未有真正是同主耶稣相遇，未有真正将自己交给主耶稣。但那些人呢还是没有真正的将自己交给主耶稣，真正的与主耶稣相遇，直到他们自己亲自的去见主耶稣。但直到这些人啊亲自的见到了主耶稣之后，当他们同耶稣相遇，当他们亲耳听到亲眼见到耶稣的时候，当他们真的亲自与主耶稣相遇，真的亲眼看到主耶稣的时候，他们亲自的去作出一个选择，他们愿意去相信耶稣是救主。他们呢就亲自自己做出这个选择，愿意相信耶稣是救主。从那一刻开始，他们旧有的生命就转化成为一个新的生命了。那么从那一刻开始呢，他们旧有的生命呢就转化为一个新的生命了。是啊，人家同耶稣的同上帝的相遇
这种第三身听回来的经历是不能够转化你的生命的。别人呢与耶稣相遇的那种，比如说他这种是旁人的经历，并不能转化你个人的生命。他可以开你的眼界，但他可以打开你的眼界，你可以见到一条你未曾想都未曾想过，听都未曾听过，见都未曾见过的出路。可以让你看到一条你看也没有看到过，听没听到过，也没有想过的一个出路。这一种的经历让你很渴慕啊，我自己亲身都好想跟上帝相遇。这种他人的经历会你非常的渴慕，也是真的很想啊，我自己亲身也想与上帝相遇。这个就是撒玛利亚妇人和耶稣相遇这个的叙述里面给到我们的启示。这个就是圣经里面撒玛利亚妇人与耶稣相遇的这个事情的给我们的一个启示。在创世纪里面亚伯兰和上帝相遇，而在创世纪里面我们也看到亚伯兰与上帝相遇。上帝就呼召亚伯兰说，你离开本族本乡去一个我应许给你但是你未曾知道的地方。上帝啊，就呼召亚伯兰啊，要离开本族本乡，去一个上帝所应许所赐的一个他的未知之地。如果亚伯兰回应上帝的呼召，如果亚伯兰回应上帝的呼召，走上去一条未知方向的路，走上这一条方向未知的路，上帝应承亚伯兰他会成为大国。那上帝就应许亚伯兰啊，他会成为大国。不单止是这样，他上帝还应承亚伯兰，万国都会因为你与上帝相遇而得着祝福。并且啊，上帝还应许啊，万国啊也会因着亚伯兰啊与上帝相遇的这个经历啊而得着祝福。即使亚伯兰不知道一路上遇到的会是好的或者不好的情况，即便亚伯兰不知他这一路上会遇到什么好或者不好的情况，他仍然的去到很大胆地去回应上帝所给他的呼召。他仍然啊就是勇担当勇气地回应上帝的呼召。他决定走上这一条充满未知的道路，他决心走上这条充满未知的道路。当然我们知道亚伯兰不单止他是为了得到上帝的祝福而回应这个呼召，亚伯兰不单单是为了得到上帝给他的祝福而回应这个呼召，他更加是为了令到更多人能够蒙福而决定跟上帝同行。他更多啊是为了更多的人也可以蒙福而与上帝同行，就好像 Victor 他在上星期日的讲道一样，就好像 Victor 上星期的讲道一样，信徒有一个责任感和爱人的心去作为他的推动力。一个基督徒啊是有那种爱心还有一种责任感去推动他的，这样很自然他们就会愿意将福音去传开，很自然的他们就会去把福音传开。一个人他的回应对上帝的回应是会影响很多人的生命，一个人怎样的对上帝的回应其实可以影响很多人的生命。当然我知道了，我们很多人都不会好像亚伯兰这样直接听到上帝的声音。当然了，我也知道我们大多数人呢未必像亚伯兰一样就是可以直接听到上帝的声音，但其实我们仍然每一天，都会在生活上面去遇到上帝的。但其实，我们每一天呢也会在日常生活中遇到上帝。亚伯兰和上帝相遇的经历提醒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我们要记得，上帝在这里的，上帝等着我们跟我们见面的。亚伯兰，这个与上帝的经历的这个相遇啊，就不断的提醒我们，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其实上帝是同在的，上帝等着与我们相遇，上帝等着跟我们相遇，上帝等着与我们相遇。跟上帝相遇是令到我们和透过我认识我们的人得到祝福的，
与上帝相遇啊，是会使我们自己得福，也会透过我们让别的人可以得福。每个人都必然会在生命里面遇见上帝。每个人呢，其实也是必然会在生命之中遇到上帝。是啊，你没听错，人是上帝所创造的，他爱每一个他所创造的人。是的，人是上帝所造的，上帝爱着他每一个所造的人。信和不信的人都会在人生的里面和上帝相遇。无论你是信还是不信，你一定会在人生里面与上帝相遇过。分别的是有没有继续寻求，但分别在于有没有继续去寻求上帝呢？当你继续寻求的时候，你的生命必定会被上帝去转化。如果当一个人继续去寻求的时候，他的生命必然会被上帝转化。有些人他因为人生遭遇一些困难，所以他向上帝祈求。有些人呢，可能会因为人生遭遇到了困难，于是向上帝祈求。这个是很多时都出现的情况。这呢，也是一个比较常见的情况。但不是人人度过了难关之后都会记得上帝。但不是每一个人啊，度过了难关还会记着上帝。甚至乎有时会说，唉，我度过到难关因为这么好运，因为我自己叻啦，因为我条命好啦。有时候度过难关之后呢，甚至会觉得啊，是因为我自己很聪明，很能耐，很有能耐，或者我运气实在太好。在那段时将上帝和上帝相遇的情况忘记得一干二净，然后呢就把困难里面啊，或者平时与上帝相遇的时候忘得一干二净。由于没有继续的寻求，也都没有继续的转化，所以呢就回到回去旧时的生命的里面。于是因为没有继续的去寻求，然后也没有得着转化，所以呢生命呢又回归了旧有的样式。说真的，一时的情感牵动呢是不会带来持续的生命的转化。一时间那种情感的那种涌动啊，不可能带来持续的转化。对于忘恩负义的人来讲，和上帝相遇那一刻就好像昙花一现，刹那呢就消失得无影无踪。对于一些忘恩负义的人呢，与上帝相遇呢，可能只是一瞬间的那个昙花一现而已。同上帝相遇不是一次性的，或者是偶然发生的一些情感里面的感受。与上帝相遇不是说啊是一次性的发生，或者是一些偶然突然的一种情感上的涌动。同上帝相遇是同一位有思想有情感爱我们的上帝去建立一个长远的关系。与上帝相遇啊，是与一个有思想有情感的上帝建立一个长久的关系。上帝期望同我们建立关系的，上帝也期望与我们建立关系，去到激发起我们对耶稣的爱，同埋让我们变得更似主耶稣，去激发我们的主耶稣的爱，也让我们更有耶稣的样式。在1994年的冬季，在1994年的一个冬季，有千几位的大学生基督徒相聚一起，在一笪地方有一个的灵会。有1000多位那个大学生的信徒呢，就相聚在一个地方参加一个灵会。当中有几十位接受了上帝的呼召，献身全时间的去到服侍上帝。当中呢，就是有几十位呢，就接受了上帝的呼召，献身全时间服侍上帝。在那一次同上帝相遇的里面，我自己是其中一位。在那一次与上帝的相遇中啊，我也是其中的一位。由1994年到现在已经过了26年了。从1994年到现在26年多已经过去了。有些人好像我一样没有继续的，有些人好像我一样继续的在教会里面全时间的服侍上帝。有些人像我一样继续的在教会里面全时间服侍。有些人没有再回教会了。有些人呢没有再回教会了。
有些人曾经离开了教会一段时间，结果翻返来教会的当中。那有些人呢，离开了教会，但后来又回来了教会。讲真，一日未盖棺，一日都没有定论。有些事一天没有盖棺，一天都没有定论。但是有件事我是能够知道和明白的。但有一件事情我是知道的。上帝是从来没有拒绝人回到他的身边。上帝从来都没有拒绝人回到他的身边。上帝珍重每一个和他相遇的人。上帝珍重每一个与他相遇的人。上帝的心意是去祝福我们。上帝的心意是要祝福人。由于我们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由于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所以上帝是用不同的方式和每个人相遇的。所以上帝啊，是用不同的方式与每一个人相遇。是啊，用不同的方式，但不是不同的面孔。是的，是不同的方式，但不是不同的面孔。因为上帝在昨日、今日和明日都是一样的。因为上帝是过去、今天、明天都是一样的上帝。只是相遇的方法有所不同。只是与每一个人的相遇的方式会有所不一样。但是都是同一位的上帝。但是都是同一位上帝。每个人都会以不同的方式和上帝相遇的。每一个人呢，都会以不同的方式与上帝相遇。因为我们都是不同的人。因为我们都是不一样的人嘛。和上帝相遇的经历是很个人化和不可以复制的。和上帝相遇的那个经历啊，那个方式啊，每一个人都是很独特，也是别人不可复制的。所以这样令到人和上帝相遇呢，变得好像有时候很难去解释，或者很难去讲得清楚的。这么个人化，所以导致啊，每一个人与上帝相遇啊的这个情况，这个经历会变得很难解释得非常清楚。因为当中没有一条很明确的公式给我们去跟住。当中是没有一条明确的公式的。如果你喜欢看书的时候，你可能看过《小屋》这本书。比如如果你有读过《小屋》这本书，这本书里面的主角遇到上帝的经历呢，就跟另一本小说《狮王女巫医厨》里面的主角遇见上帝经历是完全不同的。这本小说里面的主角呢，遇到上帝的他的个人的经历是与另外一本小说，就是叫做狮王女巫医厨小说中另外的主角遇见上帝的经历呢，就是完全不一样。所以某程度让我们了解到上帝的无限呢，是很难以我们人的有限去解释得清楚或者清楚掌握。所以某种程度上来说呢，就是上帝的无限啊，是很难以我们的有限去完全的解释和理解清楚。当人遇到上帝的同在的时候呢，当人遇到与上帝的同在的时候，那个人可能会感觉到或者看到一些熟悉的东西，但是呢发觉个意义完全不同了。那个人可以看到一些熟悉的东西，但是已经有了不同的意义。就好像看到雨后的彩虹出现一样，就好像雨后的彩虹是大自然的一个的奇观，是大自然的一个奇观，是大自然的一个现象，是大自然的现象。但是当有一个和上帝相遇的经历的时候，你会发觉你心里面会有一种的赞叹的。但如果你经历了与上帝相遇之后，可能看到彩虹，心里面会有一个赞叹。我们所信的上帝也都是有喜怒哀乐的上帝。上帝也是有喜怒哀乐的上帝。人是照住上帝的形象所创造，所以人呢也都是有情感的。人呢也是按照上帝的样式所造，所以呢也是有情感的。当人遇到上帝同在的时候呢，他可能感受到上帝的爱。当人呢遇到与上帝同在的时候呢，他可能会感受到上帝的爱，可能会觉得上帝给他一个很大的拥抱，也或者说感觉上帝给了他一个很大的拥抱，他感受到上帝肯定他作为上帝儿女的身份，可能感受到上帝啊对他上帝儿女的身份的肯定。有时也都会引起一些在情感上面的那些激动，
有时候呢可能也会引起一些情感上的一些激动，例如感动到喊啊，感动到好温暖啊，或者好开心咁大笑。比如说感动到哭了，或者感到很温暖，或者很喜乐，开心大笑。当你遇到上帝嘅时候呢，当你遇到上帝的时候，你可能会感受到他所赐给你的平安、喜乐、爱或者力量。也或许你会感受到上帝所赐的平安、喜乐、爱和力量。这一切也都是好的吧？这一切都是好的。这个是用我们人能够感觉到的方式去到体验上帝的同在。这个是我们人呢、以人能感觉到的方式去体验上帝的同在，是符合圣经的原则的，也是符合圣经的原则。而有时同上帝相遇也都说不会有太大特别的感受的，那么有时与上帝的相遇呢也不会有什么很大的感受。我再次讲啦，上帝是以不同的方法同不同的人去相遇。我再强调一下，就是上帝是以不同的方式与不同的人相遇。这个是没问题的，不代表上帝 不是在这里的。这是没有任何问题，不代表上帝不存在。如果人每次同上帝相遇呢都要死去活来，不断哭或者不断笑的话呢，如果人啊要每次与上帝相遇呢都要是死去活来的，就是情感超强，要么是哭到死，要么呢就是大笑的那种。我想没什么人呢是有个能耐可以每日同上帝相遇的。那我相信没有多少人有这个能耐啊，要每天能每天和上帝相遇吧。谁顶得顺的情感是这么高低，是这么每一日这样去到遇到啊，谁能顶得住啊，就是情感每天都高低起伏不断。上帝可以在任何的地方任何的时间同人相遇的、上帝呢也是可以啊，在任何时间任何情况与人相遇。摩西在工作的时候同上帝相遇咯，摩西在工作的时候与上帝相遇。撒母耳睡觉的时候同上帝相遇，撒母耳在睡觉中与上帝相遇。保罗去旅行的时候在路程的途中同上帝相遇，保罗是在旅途中与上帝相遇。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在平日的日子里面同上帝相遇的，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呢就是在平常的日子里面与上帝相遇。当你出去散步的时候，你发梦的时候，或者你做家务的时候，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上帝都可以同你相遇的。而当你啊在比如说散步的时候，或者梦中的时候，或者你做家务的时候，任何情况上帝都可能会来与你相遇。但是为什么在同一个情况下面，同一个时间和环境下面，摩西和以色列人和上帝相遇得出的结果是这么不同呢？但是为什么在类似的情况下，摩西与让上帝相遇和其他以色列人与上帝相遇得出的结果却这么不一样呢？为什么他们的生命的转化程度和爱上帝的心是这么不同呢？为什么生命转化的程度和那颗对上帝的爱的心是这么不一样呢？究竟是上帝偏心吗？定是其实同上帝相遇都要讲资格呢？究竟是上帝偏心呢，还是说与上帝相遇也要有资格呢？我可以很肯定地讲，就是上帝是想同我们每个人建立互动的相遇和相交的时间。我是可以很肯定的说，上帝是想与我们每一个人啊都建立一种互动的相遇相交。我们遇见上帝之后对我们的生命转化究竟有几大程度呢，就取决于我们自己的抉择了。但是我们自己每一个人与上帝相遇之后对我们生命的转化有多大，就取决于我们自己的抉择呢。又提下大家上个礼拜Victor 佢嘅讲道啊，也就像上个礼拜 Victor 的讲道里面说到，佢话传福音系我哋嘅责任，但系信唔信耶稣咧，就系听嗰人自己嘅抉择啦。传福音呢是我们个人的责任，但信主与否呢，就是听福音的那个人的责任啦。耶稣向所有人讲话，来跟从我。耶稣向所有的人说，来跟随我。
但是跟定不跟，即刻跟定是迟啲先跟，每个人都要自己作出自己的决定的。但是跟还是不跟，现在跟还是拖延一阵子，其实每个人都要做出自己的抉择。其实上帝是不止只是想跟摩西个人这样独处相遇的，他都很想跟以色列人亲自的说话的。其实、上帝不只是想单与摩西相遇，他也想与以色列人对话。但是以色列人害怕、但是那些以色列人他很怕，所以他们用一个看来好像很顺服的藉口去到拒绝了上帝的邀请。所以他们用一个表面上看来很顺服的借口去拒绝上帝的邀请。他们推摩西独自去跟上帝说话，他就是推摩西一个人就去与上帝说话。每个人遇见上帝之后都有他自己要做的选择，每个人呢遇到上帝之后呢都有自己要做的抉择。你可以欢迎上帝同你见面，并且对上帝要做的事保持一个开放的态度。你可以很欢迎的与上帝见面，也是对上帝他所要成就的事有一个非常开放的新的态度。是啊，同上帝相遇的时候会为生命带来转化。没错，与上帝相遇的时候呢是会带来生命的转化。但要记住，不是一次的相遇就可以带来长远的果效的。但大家要记住，不是说相遇一次呢你就会带来非常长远的果效。如果你希望透过上帝同在来转化自己的生命，如果你真的希望与上帝的同在来使自己的生命得到转化，那我们就要继续的欢迎同埋预备好上帝在我们生命里面去到持续继续的作工，直到人生最后的一刻。那么我们便要持续不断的欢迎上帝与我们相遇，预备好上帝在我们生命里面所作工，直到最后一刻。可能你会问，几时是跟主相遇最好的时间呢？可能你会有这么一个问题，什么时候是与上帝相遇的最好时机呢？每时每刻上帝都愿意同我们相遇，每时每刻上帝都愿意与我们相遇。你准备好去遇见上帝没呢？那你准备好遇见上帝了吗？上帝要你亲身的去经历他，上帝要你亲身经历他，不单只是知道一些有关上帝在历史里面的作为，而是亲身的认识上帝。不只是说要知道上帝在历史上的一些作为，而是要亲身的认识他，是由一种客观的认识转化到主观的经历，是一种由客观的认识转化到主观的经历。就好似你会用电脑上 internet 去到查下去边间餐馆度食嘢，好睇下嗰间餐馆嘅资料。你可能就比如说，你可能会在餐厅网上对一个想要去的餐厅做一下一些资料收集，一些评价看看。系啊，搜集呢啲资料咧就系一个客观嘅了解啦，睇人哋上载上去嗰啲食物嘅相片，客观地去了解嗰间餐馆嘅质素。这些资料的收集啊，就是一些客观的了解。但系当你去到间餐厅，去真系帮衬佢哋食佢哋嘅出品嘅时候咧，依个就系一个主观嘅经历嘅开始啦。但当你真正去到这个餐厅，真正的品尝他们的食品的时候，这才是一个主观的经历的开始。当以色列人每日透过神迹得到自己所求的物资的时候，当以色列人当时就是每天透过神迹而得到自己所需的物品的时候，摩西就透过同上帝相遇的经历去转化自己的生命。而摩西呢，其实就是透过与上帝的经历相遇而得使自己的生命得到转化。不同的选择带来不同的生命的转化，不同的选择带来了不同生命的转化。你求的是什么？那你求的是什么呢？是每日的饮食。你是求每日的饮食，还是能够经历那一位看顾你的主呢？但还是求
可以经历到那位看顾你的主呢？虽然有很多人在耶稣那里接受过他的神迹，虽然很多人呢都在耶稣那里接受过他赐的神迹，但只有那些真诚的和耶稣相遇的人才能够真正成为一个蒙福的人，但只有那些这是真心真诚的与耶稣相遇的人才能真正的成为一个蒙福的人。那十个遇到耶稣被耶稣医好的长大麻风的人，圣经里面写到了那十个被耶稣治好的长大麻风的人，只得一位啊，好翻之后，翻翻去耶稣嗰一度话：我见到上帝的荣耀啊！只有一位啊，是在被治好之后啊，回到了耶稣的那里去高声称颂：我看到了上帝的荣耀。他的生命被转化。而这个人的生命也得着了转化，他见到上帝的荣耀，他看到了上帝的荣耀。耶稣跟他说：你的信救了你了。耶稣也就跟他说：你的信救了你。不单止你的病被医好，但是你的信救了你了。不单只是病被治好这么简单，是你的信救了你。你会不会就是那一位跟耶稣相遇之后听到耶稣亲口跟你说你的信救了你了？而你呢？你会是那一位与耶稣相遇之后听到耶稣说你的信救了你的那个吗？阿们，阿们。 Welcome to worship with us. 欢迎大家跟我们一起敬拜。 Our online ministry team members are 我们网上敬拜小组组员有 Ivy刘浩文姐位 Joey Dennis and Yvonne 还有 Yvonne。 May we all stand and receive the blessing from God. 让我们一同的站立，一同的接受来自于上帝的祝福。May the peace of God, which passes all understanding, keep your hearts and minds in the knowledge and love of God and of His Son Jesus Christ, our Lord.要愿全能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的福葬在你们中间，永远与你们同在。阿们。Go in peace to love and serve the Lord. In the name of Christ. Amen. 让大家同声说阿们。Amen.